嘴巴开开，专注盯着前方。什么事能让好动的小朋友安静排排坐？小象说：“这里的溜滑梯很好玩哦。”游泳池里面有溜滑梯吗？有。原来是有个大哥哥说故事。尤忠豪因为一次论文研究要让孩童认识环境工程，学习和小孩对话，意外演变成说故事馆的互动。孩子们的反应很直接，喜欢黏在他身上。他跟你很好啊，他会来这样贴着你。满柜的绘本，舒适的阅读空间，尤忠豪努力经营理想中的教育世界，却更清楚父母的参与不可或缺。你3岁以前就让他有共读的习惯，那等到他5岁6岁以后，他还是可以自己去到一个环境，他可以静下去看书。小朋友来，我教你们一句你们没有学过的客家话，进来好不好？请进来。请进来。正确的应该怎么说？呛落来。预备，开始。童言童语中满是纯真，而一本本故事书更像一张张藏宝图，等着孩子探索，等着亲子共读。唱落来，唱落来。